漓江的螺丝肉，这应该是桂林人最爱的一个食材之一今天我们用它来烹制一下。这个是我们今天早上在市场上大区的市场买到的一个其实我也是第一次见到，不知道是葱还是蒜，但是它的味道很美妙，有葱的味道，也有蒜的味道。这里还有一个辣椒但是这个辣椒呢，跟我们平时在北京找的辣椒不一样，它是离桂林70多公里的一个龙盛的辣椒，所以非常非常有名当地。我刚才尝了一下，很香又很辣。就是还有当地产的小独通蒜，还有我刚才说到的这个姜。这五花肉也是土猪的五花肉，虽然看起来很肥，但是吃起来很脆。然后选了一个桂林的三花酒，很好。最近我在桂林烹制菜的时候，发现这个酒非常非常非常的香，特别适合做蕨类的菜呀，或者是烧肉类的菜都非常非常适合。五花肉切成末，五花肉跟螺丝一起炒，会增加一些这个非常非常香的味道。这样呢，我们可以少用一些油。切成小丁丁，然后放在小碗里备用。这时候呢，我们把姜也切成末，拍一下，拍完以后给它切得碎碎的。然后我们再把蒜拍成末，这样子3瓣蒜就可以了。桂林这边的独头蒜很香，它的味道非常非常的刺激，所以用来烹制这种螺肉呢，螺肉其实有点泥的味道了，所以一定要用这种比较辛辣的这种葱姜来给它盖住它这种本身带有的一点点土腥的味道。辣椒也是给它切成圈圈。这个辣度也是因人而异如果你能吃辣椒，我们多放2颗，处理一下。葱呢，我暂时叫它蒜葱吧，因为我也确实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字。我们把它切成大概3厘米长的这种，不切很长，也不切很短，大概这么长。好了，这就是我们所有的食材。这时候我们起一个油锅把油锅烧热一下，些许的这个花生油，先把花椒炸一下。为什么要把花椒捞出来？因为我们所有的螺丝肉都是这种小粒的，要是吃的这种麻椒会很难吃，你只要切它的味道就可以了。再把这个猪肉末放在旁边。我们可以把刚才炸好的这个花椒不用，我们给它做成这种花椒面儿。如果你喜欢吃麻的话，你可以最后起锅的时候再放一点这花椒面进去，会更香。哇，看这个颜色，非常非常香了。等螺丝肉的汁收的浓稠的时候，我们撒些许盐进去，然后最后把我们准备好的这个葱放进去。这时候我们迅速的给它炒开。知道小葱炒螺丝肉，我觉得大家制作来